总统蔡英文今天视察花东地区铁路双轨电气化，承诺2027年可以达成全线通车的目标。至于社会住宅，则是9月份即将动工。台东规划的海滨好事195户社会住宅将在9月5号动工。总统蔡英文先来视察建筑基地，要求如期如止完工。这就是我们的中央政府的态度，我也会紧盯进度，让台东能够有更充沛的宜居环境。落实居住正义，让台东县今年底有机会达成新办社宅300户的目标。总统也现场做民调，大家是否有买屋需求？买不起，我们都要养很多小孩。只要有透天厝了，都是千万富翁了，因为每一栋都1000万以上。以前小时候，不是小时候，就多盖一点这个、啊。好好，对。以前我们刚出生的时候，那你们去帮忙找基地啊。看来社宅数量真的不够，量能还需要再提升。而台东民众最关心的还有交通，斥资456亿，花东铁路全线双轨电气化工程目标2027年全线通车。总统说要解决车票一票难求的问题。花东车票一票难求，运能的效率不足的问题，我们花东全线铁路双轨化绝对是重要。而且是有效的解方。不管是社宅还是运输，总统都开出支票。尽管是公务行程，但要参选台东县长的刘兆豪一旁跟紧紧，总统不忘顺势拉抬他的选情。我就任总统之后，兆豪委员更是跟中央通力来合作，加速推动各项铁路建设和服务提升哈。大跨刘兆豪，毕竟台东长期以来都是国民党执政，县长饶庆麟地方实力雄厚，绿营想翻转台东，中央得端出更多的政绩牛肉。记者邱元达、刘宁祥台东报道。